柴油单缸鞋泵。第一步，先把这个总闸合上，然后这水箱里面，柴油机水箱里面加水，注入水，让水漂打起来为止，水漂要打起来。然后在这个里面注入柴油，加入柴油，液压油箱里面加入液压油，加到这个加满为止，加满为止。这个2个活塞缸里面加入润滑油、机油、普通机油就可以。每个星期往这个里面打开加一点，每个星期加点就行了。然后油门稍微加一点。每班干活工作到1到2个小时，把这个黄油泵打几下。那这样打几下就可以了。打的距离远的话，把油门加大一些。熄火的话，直接关这里。然后把这个总闸放掉，鬼钥匙，这个钥匙一定要切记要关掉，关闭状态。然后把这个总闸还要分开，要不然它一直在通着电，电瓶就没有电了。行了。